这款没有把手的冰箱你见过吗？这是一款非常适合家庭用的无把手冰箱，它有着多层鱼骨层架设计，可以存放更多食物，还自带自动除霜功能。智能系统操作简单，时尚简约的设计风格让你家更加好看。变频风扇节能冷却技术，让你的冰箱更省电。超大的容量满足你的各种需求。这款与众不同的冰箱，就等你来把它带回家了。趁着今天是平安夜，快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购买吧。